哎呀，真是婆媳相见，水火不容呀！阿宝的继母终于来看望他了，可惜两人并没有碰面。小凤去找阿宝，没有看到阿宝在家，反而看到了未来婆婆前来看望儿子。未来媳妇和未来婆婆相见，又会发生什么不愉快的事情呢？我们接着往下看。美好的一天像往常一样，小凤趁着彤彤上学的时间，来到山上的竹林里，摘取一些竹笋到市场上售卖。这里长了许多鲜嫩美味的竹笋，现在正是吃笋的好季节，拿到市场上售卖应该能卖个好价钱。小凤一头扎进竹林，拿起砍刀对着竹笋就是一顿砍，长一点的笋子用手一掰就下来了。这种竹笋小编老家也有，吃起来口感确实不错。小凤装满背篓麻溜的就往市场奔。今天这天气不错，人也格外精神，来逛市场的人也多了起来。小凤在一处卖鲜花的旁边找了块空地摆摊。把竹笋的外壳剥开后一一摆好，他今天的竹笋依旧畅销。虽然刚开始并无人问津，但后来光顾的人越来越多。这位性感的豹纹大姐一看就是识货的种，就如同她身上的穿着一样独具慧眼。她的光顾也帮小凤吸引来更多的顾客，看着她潇洒地甩出一张越南盾，就知道这位姐不差钱。在小凤卖力的吆喝下，大家都很给面子，挑选着竹笋。另一位阿奶也是精明之人，他拿出小刀把老的那部分竹笋削干净，只留下最鲜嫩的部分。不得不说，姜还是老的辣呀！不一会，小凤的竹笋就卖完了。他清理一下地上的笋壳，收拾收拾就回去了。经过水果摊的时候，顺便买几个水果带回去。另一边，阿宝的任务可不轻啊，他要帮小凤把房子的地基抬高一点。上次的暴雨把小凤房子淹了之后，他到现在还心有余悸，于是决定趁早把房子修缮一下，把地基弄好，这样下次暴雨来袭就不用太担心了。阿宝心里琢磨着，等工地上结了工钱，他一定要帮小凤盖一个新房子。阿宝的爱总是那么的朴实无华，一直默默地站在小凤背后做她坚强的后盾。他一趟接一趟地拉着泥土，感觉身上有使不完的劲，一心只为小凤着想。旺财在旁边见证着阿宝的付出，这傻狗大概也羡慕这样的爱情吧。小凤没有第一时间回家，而是直接来到阿宝家，看着紧锁的大门，他不免有些失落。他不知道阿宝去帮他干活，还以为阿宝上工地搬砖了，于是只能在这里等待一下看看。看着眼前这棵木瓜树抢救不过来，感叹道：真是可惜了。这时一辆摩托车载着一位女士朝阿宝家驶来，小凤瞧着这位不速之客，感觉来者不善。小凤先是有礼貌地叫了声阿姨好。阿宝的母亲上下打量着小凤，不用猜也知道小凤的身份，毕竟阿宝就是因为小凤而跟家里决裂的。阿宝母亲语气不善地询问小凤：我儿子阿宝去哪里了？小凤表示：我也是刚来这里，并不知道阿宝先生在哪里，他也许上工地搬砖了吧。阿宝母亲继续高高在上地质问小凤：你跟我儿子在一起多久了？听说你还带个女儿在身边。小凤如实回答他的问题，还表示我们是真心相爱的。阿宝母亲非常不屑地看着小凤，告诉他不要幻想得到更多。刚说完，司机那边就催他走不走，他只好应声马上就走。看着儿子家徒四壁的房子，他的心里五味杂陈。这次来连儿子的面都没见着，只好等下次有机会再来了。说完径直走掉。
嘴里还不停数落儿子交的什么乱七八糟的朋友。小凤听完心里一阵难过，她知道阿宝母亲不同意他们在一起，但没想过第一次碰面就给他来个下马威，她伤心地回家了。走到家对面，就看到那个忙碌的男人，他挥汗如雨，不停地干着活。如此贴心的暖男，即使天王老子来了，小凤也不会跟他分开。他大步走回家，心情也从刚刚的难过中变得高兴起来。刚到家门口，就见到日夜思念的人，他二话不说，撸起裤脚就要帮忙。阿宝表示：“你去旁边休息吧，这点小事我一个人就可以做完。”小凤哪里好意思休息，她恨不得有3头6臂能帮阿宝的忙。于是2个人一起把地基弄好。小凤并没有立刻告诉阿宝今天见到他母亲的事，她打算找个合适的时机再说。转眼就到接小彤彤放学的时间，小凤让阿宝帮忙去接一下，毕竟阿宝有摩托车比走路要快。阿宝毫不犹豫就答应了。宠妻的阿宝真是有求必应。小凤留在家里继续干活，旺财舒服地躺在灶台上。这傻狗不会想把自己搞成红烧狗肉吧？专门躺在不该躺的地方。阿宝一手油门就把小彤彤接了回来。小凤感叹有阿宝在真好。暖男还给小凤带了一个简易的4脚架，原来的灶台已经无法使用。这一切看起来是那么的随意，但是都挺实用的。夜幕降临，小凤又要开始准备晚餐了。今天发生的事情，他会对阿宝选择说出见到他妈妈的事吗？关注小凤下集更精彩。此时小凤面露羞涩，正想入非非，突然被阿宝的喊声打断。他赶紧收起那份旖旎心思，向阿宝借了工具就去摘南瓜。2人二话不说，撸起袖子就开始干活。暴雨过后，到处都是泥泞。阿宝的菜园遭了殃，地里的南瓜经常被老鼠杰瑞光顾，真是看着就可惜。2个人还时不时的打情骂俏，这可把摄影师这个单身狗羡慕坏了。安安发誓定要早日找个女朋友，再也不用看你们秀恩爱。Kailangan ka ba? Chắc cũng gần đầy rồi em ạ. Ngoài đấy thì không có mấy đâu. Em ra làm kết quả. Rồi để anh bánh vào canh. Chắc vậy thôi anh ạ. Tám hết thì hôm sau 2 tiếp. Yeah. 摘满了一筐南瓜，阿宝把它装到车上就要去市场售卖了。他们穿街过巷，依旧来到老地方，刚好找到一个合适的摊位。小凤干活总是那么的干净利落，把东西拿下来摆好，一气呵成。还没摆好，旁边的大妈就已经忍不住要挑选。也不知道是小凤人缘好还是运气好，每次出摊都是生意最好的那个，摊位上从来不缺顾客。旁边摆摊的大姐都投来羡慕的目光，真是同人不同命啊！我咋就没这么好的运气呢？大家你买一个我买一个的，很快就把小凤的南瓜卖完，剩下几个也不打算再卖，留着做晚餐。
收拾好东西，阿宝带着小凤去接小彤彤了。小凤一天没看到女儿，有点担心她在学校会不适应。接到女儿，小凤满脸开心。钢铁直男也如同一位慈祥的父亲，在等待他们的到来。三人一同踏上回家的路，夕阳的余晖洒在他们身上，拉出长长的影子，仿佛一幅温馨的画卷。回到家中，小彤彤迫不及待地跟小凤分享幼儿园的趣事。小凤和阿宝耐心地倾听着，时不时发出欢快的笑声。随后两个人便各自做自己的事情。阿宝摘了一些空心菜给小彤彤喂兔子，这些兔崽子饿了一天，终于能吃上一口了。阿宝继续忙着清理菜园，不一会就打理出来一片空地。这种男耕女织的生活，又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呢？小凤在灶台做着美味的晚餐，她的烹饪手法总是那么的简单，每道菜都保留食物最基本的鲜味。灶台上的火烧得旺盛，就像阿宝的爱热情似火，呛得小凤连连咳嗽招架不住。锅里的饭菜继续沸腾，他们今天的伙食还不错，都吃上海鲜大杂烩了。虽然这种做法小编没有尝试过，但看着味道应该还不错吧。毕竟小凤是个全能型选手，做饭这种简单的事对他来说也是手拿把掐。阿宝要是娶了小凤就偷着乐趣吧，最后再炒个南瓜就开饭了。Đây rồi đây, cơm đây. Ăn nhanh không phải mưa ấy. Đây, mưa rồi. Chào chị, tôi là mẹ. Ăn rồi ghé ra. Chị bác rửa cá cho mẹ ăn nhá. 一家三口